一个防疫之下光怪陆离的现象。金巴黎的那个小姐，她不是发现那个台商已经有症状，一个爬爬照吗？然后她就去举报，一举报之后呢，她变成魔头了啊哈！但是呢，很多网友就说她是护国小姐哈。接下来呢，斌哥要讲一个护国角头，但是这个护国角头是误打误撞护出来的。刚才慧敏你讲啊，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了。伊正门关起来吼，但是后边门吼伊无关，而且吼一关吼皮条客吼就踮咧家人火车头边啊。就看到人吼，就开始在问啊，哎，要送一个，要送一个，要送一个无？但是一般人哦，一般人他还可以拿一张条子说21彩音，21彩音。你讲吼，哎，人家皮条哥讲安怎呢？绝对保证无问题。你若有问题来找我，我负责到底。啊，所以吼，有时啊，人捡捡的时候，因就用高人做的车吼，载，哎，伊不是为正门入去哦，因为后边吼。因后边阁有偏见呢，怎啊偏见？入去，入去的时阵吼，你还阁经过消毒哦，我那爱量耳温哦，啊，我那手我那爱消毒哦，才会当让你入去那个内底，吼，诶，小姐拢坐内底嘛，才会当让你入去遐，然后看讲你要见多一个小姐。啊，我恁的朋友吼，因为伊刚多酒啉落去啊，啊，所以因就六七个人就去啊，去的时阵，入去的时阵哦，看看无介意嘛，啊，无介意就要走啊嘛。因为迄，阮朋友伊个想法来讲，啊，铁基罗是号称八国联军的呢，所有的八国联军的拢一挂少年的哦，各国的东南亚各国少年的拢伫遐，叫伊去看无啊，六七个拢看无啊，无就要走啊嘛，要走皮条客，那有可能让你走？好不容易我已经给你寄到阮家里来，我搁帮你走，就开始划价，本来吼、哦，本来是1000，无讲无800了啊，无700了啊，阮朋友就卖啊，因为无介意的嘛。无介意讲要走的时阵哦，迄皮条客吼，就因外口拢一挂少年的嘛，少年的铁门就脱来，少年铁门就脱来。我咪讲我你怎铁门脱来是要创啥？是要搞我巡逻啊？是要搞我安怎？所以迄阵就伫遐吵，伊讲无要紧，你迈开嘛无要紧吼，无你补助我一个，因为毕竟你已经来个店的啊嘛，对不？啊，无你嘛补助一个。就很像年轻阿兵哥被抓进去，就非得要花钱不可啊。对啊。以前有一阵子不是这样。对啊，啊，所以讲朋友讲无可能啦，吼，啊，因为吼，对方皮条客因甲因这头家吼，唔知影讲，阮朋友原来是角头兄弟，你知道？结果因一个朋友吼，因迄六七个其中一个敲电话出去啊，敲电话出去的吼，就传简讯就啦，无十五分，甲无20分，我讲六七个吼，几十个高音啊吼，就弄来啊。弄来就叫交人啊，就叫交人啊。交人的时阵哦，阮朋友就出去啊。出去的时阵，伊愈想愈气，你知无？伊愈想愈气，伊怎啊敲一个电话吼，去110报案。伊讲吼，猫咪所在吼，就已经袂使营业啊吼。但是伊虽然吼挂羊头卖狗肉，正门袂使吼，但是后边吼，后边阁会使。110接到这个电话吼，随去临检。但去临检的时阵哦，我讲因为因外口吼拢有安插吼，迄个。江少，你知无？只要看到巡逻车过去吼，就紧通报啊！所以迄阵去临检的时阵哦，内底就对啦，红灯区内底无查到半个人啦。敢那口头警告讲，你袂当搁营业，你若搁营业，互我抓到时吼，我就甲你罚办。我朋友来台北的时阵，迄天找我饮茶的时阵，你甲我讲这件代志，我讲甲你即口气，你怎吞落去哦？伊讲我无吞，敢袂使？我即马叫人去甲弄店的时阵吼，人就知影是我做的啊，无要紧，我饮。我恁两个月啊时阵，我才叫狗囡仔去弄店，无人知影是我做的。所以說，大哥不是度量都很大的，没那么记仇。伊讲哦，不是，伊讲这件代志一定要讨点面子啦。伊讲哦，伊佚佗吼，伊去用管粉灯来佚佗二三十年，还佫唔捌去用拓铁门的，头一遍去用拓铁门的，所以伊这口气一定要吐转来。我讲哦，你也是卖。人都无介意，无想要开，你卖讲拓铁门嘛，对不？对啊。拓铁门嘛，想下嘛，好。